民党告黄阳明求偿100万，那黄阳明说反正就欢迎来告，只是我觉得很纳闷，这一次有点不太寻常。我请教历史哥，为什么要单挑波姬啊？就是说，你说骂民党人不在少数，那过去甚至骂更凶啊，也没告啊，他也没告啊，所以他这次到底是为什么？历史哥，你要检讨一下，为什么没有告你？我不是这个意思，因为我太晚讲出2000万这个词，这个波姬比较早了啊。因为我们就本来想说，我就那时候想说八位数传闻，因为我们知道是2000嘛，就是说这个数字，因为2000说真的也是一个很 low 的数字。我们这个事情分几个层次啊，我先还原一下绿白河的现场。绿白河其实是有三条路，因为我刚才我都没有讲过2000万，你怎么知道是2000万？对啊，你不要被加进去了，你不要变黄阳明的同学啊。没关系，我也有证的。反正我敢公开讲2000万已经是有确切的消息了。好，我会传历史哥来做证。那我讲这个事情是这样啦，就是说民进党现在这个分几个层次，第一个就是绿白河这事情真是太难看了，而且呢，这个沈大佬就那一天不是画了一个图吗？然后我记得应该是秀玲姐给他采访的，就是说他有弄个图出来。那个图其实沈大佬不知道为什么回避了卓荣泰这条线、就民进党这一次的这个绿白河，它是分大概有三线作战。那这三线作战里面呢，这个真正应该受益于赖清德，但我是怀疑啦，应该是卓荣泰啦。那自发性去搞的是这个一届大佬。那林佳龙是要抢战功啦。民众党说林佳龙，这个就黄国昌讲说这个林佳龙弄游锡堃就是鬼扯淡。因为这讲错了，也讲反了啦。应该是说这个林佳龙，因为要瞧，因为本来立法院长就不可能是民进党的嘛，他瞧到了就是他有战功嘛。所以刚才其实丽文姐讲是对的，就我如果立法院长是游锡堃，我做行政院长，哇，爽死啊！我自己不是同党还同派啊，对，我老大哥还罩我，而且老大哥很高兴哦，游锡堃一定会对他很好。所以这个是三条线。但这三条线直白的讲，就是这是一个民进党向民众党下跪嘛。如果真的要瞧，就是下跪。只是柯文哲这个价格开得太高，他在最后一刻，说哦，你们这个都有接触，有没有？而且你层级还这么高，哦，跟一届老神拜哦，你看他根本不敢告陈永兴啊，为什么？因为陈永兴讲全部都是真的、那陈永兴透过张金坚是柯文哲的老师嘛，所以这条线是很坚实，而且是陈永兴他们那一些老独派，包括林益民常常在跟赖清德吃饭啊，那么这些人就跟辜宽敏就是港乖嘛，这谁不知道他们这些什么北社什么社一大堆的这些独派的这些系统的，所以他就想说有这个机会，所以柯文哲想说把那个杠杆开到最大，包括买嘛，所以最后才破局的，因为不可能是3X配。你就说这三仓配你都吞不下去，因为你叫我吞黄珊珊，那我民进党就要恶心你一下民众党，尤其是恶心那个最讨厌的黄国昌，对不对？你就下跪投蔡其昌，对不对？仓仓不能报，但仓仓可以等下投票哦，它是这样的一个过程。那这个东西真的很难看，但这个难看是双重政治杀伤，对民众党很伤，对民进党也很伤，正如我上一趴说的，所以民众党去告了民进党。那民进党呢，其实也不是转移焦点去告这个波姬啦。主要是刚才这个，刚刚我们有讨论，波姬有跟我们讲说，这个他大概是哪一卦来告。可是其实这反映一个现象是什么？就是民进党内部的侧翼化文化是非常严重的。以前我们觉得民进党的侧翼是在外围，结果后来呢，这些外围慢慢被收编嘛。有一个很经典的画面，就是那个不是有一个波兰仔嘛？对，他其实是俄国人啊，他还那时候还弄我，还自费广告去 TikTok 下来黑我之类的。那些本来都是外围。然后呢，像林静怡这些人就把他拉进来，拉进来之后呢，这里面有一些比较年轻人就进到民进党去做幕僚，那你就会发现民进党的这些幕僚也开始在侧翼化。最有名的是什么？陈时中。陈时中在台北市长辩论的时候，你看那个稿件，还有包括他拍的那个这个广告，都非常的侧翼逻辑。那这个侧翼在网上蔓延，已经蔓延到民进党的核心骨髓了，所以他们就用侧翼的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那告黄阳明，他把黄阳明视为蓝营的侧翼、所以呢，我要借由来修理其他的侧翼。等一下，聊天室都说我是民众党侧翼，对，也有可能。那就告黄阳明是柯文哲的侧翼，好，对，柯基嘛，对不对？我已经被历史科已经被除名了，因为我这前阵子检讨黄珊珊检讨太多，有一些这个狂草不开心。那 anyway 啊，就反正修理民众党的侧翼也没关系，蓝白侧翼对他们来讲，蓝白都一样，都中共同路人啊，所以他们的思想是这样的逻辑。那自己骗自己骗久了就会相信嘛。比如说像那个常常跟他们混在一起，现在也不算蓝营挂了。比如说于将军啊，他这一次不是来挑那个张善政的什么这个春联嘛？我们等会春联会来到现场。对，等一下会来现场嘛？哈，对啊，那你看哦，他那种操作，
也是一种侧翼啊。那我必须说笑死了，你们立民运动是不要呆意啊，台湾威力不要共赢啊，对不对？那个差那么音差那么多，也在那边乱、嗯，可是这就是侧翼。嗯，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本质上是民进党的侧翼变成党中心，然后甚至已经进一步已经影响到决策，哦、而且这原本影响决策可能还地方选举哦，它一步一步的往中间已经影响到党中央。那其实讲白，用吴征这种人也是侧翼党中央化的一个过程啊，因为吴征就没什么能力嘛，他唯一的能力叫做落选、啊，哦，就是唯一的能力就是不会选举。你看这一次他那一区还是沙卡都还选成这个样子。这没有能力，那这个结果我是很乐见的、啊，只是悲哀的是我们要承受这样的一个痛苦。为什么？第一个，他会开始像这个发了狂似的乱搞、嗯、啊，像受害者就像波及。不过我刚才非常欣赏波及，哎、欸，100万给他丢出去就对了哈、哦嗯。对这个霸气啊，那民进党绝对不敢接招、嗯、哦，因为他绝对不敢反过来说啊，因为波及怎样，他绝对不敢。好、哦嗯，那再来呢？第二个就是他们的战力会下降，因足够无修正啊。哦、那第三个呢、哦？他们现在也不太敢跟你正面对干、哦、以前还会有一些侧翼跳出来咬我啊，像我之前做那个监狱金字塔、啊，哇，被这个三明治连爆，你知道吗？这个自由时报连这个三立跟民视真的整个晚上就在干我，好像他住在我床板底下一样。那有几个那绿营的媒体人，好像我跟他很熟一样，根本就没看过他，讲得好我家是怎么样无卡无趣，可他们就只有这样而已，他们不敢跟你在议题上攻防。他们不敢跟你在大事情上攻防，我想这个是我们乐见民进党这样，只是虽小的，这讲好像太直白一点，就比较倒霉是第一个，一般的媒体人会受灾、嗯；第二个，我们会看到一个非常糟糕的国家治理的情状，这个是我觉得未来悲哀。然后最后一下，我想 echo 一下刚才前面立文姐讲到那个议题上面，其实我觉得国民党真的不用太去配合说，这个民众党或者是民进党什么议题要什么让步。我觉得今年的国会就打一个大是大非就好了，因为大家其实最主要想看到的就是民进党执政不好嘛，啊，所以他第三任了嘛，所以跟民众党真的就是开大门走大路。好，经过了几次教训之后了哈，我最近听了这个蓝白河的当时的去年的鬼故事，我真的下巴都掉下来，你知道吗？原来真实鬼故事，因为现在事过境有一些好朋友开始跟我讲，我就天啊，这内容比我们现在所知道都还要精彩。那我想都已经吃过亏了，所以就像巧心那天来我节目，他就跟我讲说、啊，他说、啊、我们现在的做法就是一切秉公办理，那这一切秉公办理就可以在议题上面，这个民众党没有什么不能支持国民党的，因为大家都是为了台湾好，顶多在做法上有点分歧，这样就可以避免、啊、出现这种什么这种司马昭之这种闹剧、啊、更多的是开大门走大路，那让新的国会赚起来，而且我觉得。韩市长，韩院长要改口了。韩院长了，政党协商最大化其实也是院长最大化。那等一下，如果还有时间，我们再来论述这一块。简单来讲，韩院长在我是觉得还蛮安心的。然后我们把它最大化做起来，接下来的国会是精彩可期。而民进党呢，你等着吧。好啦，很呛哦、喔。好，民进党的告波及，我想要请教这个立文姐怎么看？就是说，你觉得除了绿色恐怖之外，还有就是要转移电话门焦点，是不是说这个波及讲这个内容真的是有伤到，有踩到痛脚？那有没有另外一种思维？也就是说，现在在国会，民进党已经不是国会多数了。以前像这些东西，他通通可以不放在眼里，可是现在他没有办法坐视不管。其实我觉得民进党做这件事情是非常的愚蠢的、啊、为什么会说非常的愚蠢呢？因为这种黄阳明的讲法无懈可击，所以我刚刚才会一开始就讲，就是说他们告不到他嘛，对对，因为第一个他是媒体人，对，所以他只要有消息来源，他根据这个消息来源，他既没有加油添醋，他也没有扭曲，他也没有乱讲，他也不是无中生有。那么在立法院本来就什么样的传言都有啊。那在这样子的一个敏感的时刻，没有这样的传言才奇怪、嗯嗯。如果都没有这样的传言，你才会觉得说，哦，这个你知道不会叫的狗才会咬人。对呀、啊，没有传言你才要紧张，有这种传言很正常嘛。那对于一个媒体人来讲，他就会说，在立法院里头，他已经听到有很多这样的一个风声草动。如果不是因为有这样的一个风声的话，那国民党是在紧张什么？嗯，对不对？那。其实虽然我是觉得最后国民党应该会很顺利成功票票入轨，但你不能够因为这样子所以就松懈，对，你一定要每一个细节像这次这样子复式动员不断教学，然后每一票都掌握的100%，人有在台北，不会忽然间说哎飞机买不到票，火车买不到票，赶不来，类似这种拔蜡的理由你都不可以让它发生嘛，那这个东西是对的。
所以对于国民党来讲，他一定要整个带弹，这才是正确的态度。民进在国会里头有这些传言，非常的正常。那身为一个媒体人，就讲在这一段非常诡谲的立法院院长选举的氛围，他也完全没有超越一个媒体人的分际啊。对于民进党来讲很简单啊，他只要出来开记者会说绝无此事。嗯，我们这一次对于院长选举的态度是什么，把它讲清楚就好了嘛。对啊，那你也可以讲清楚说，我们今天虽然在票数上面是少数，但是呢我们已经做好了立法院院长选不上的心理准备，即便是这样我们也会坚持最后51票票票入会，你可以讲得很漂亮很清楚啊。嗯，对不对？对。可是你为什么不舍弃这种 正道，开大门走大路，把话讲清楚，选前你就可以把话讲清楚，选前你就可以每天不断的把话讲清楚，你为什么不讲？你为什么要搞暧昧？你为什么要这么幼稚的情绪的每天在那边乱骂人？就柯建铭，但是乱骂人，地图炮乱开呀，那你都没有真正严肃的去回应黄阳明所提出来的这样子的一个传言。然后呢，后面呢才来说啊，他要来告黄阳明，叫黄阳明闭嘴，其实是在恐吓他，想要杀鸡儆猴，想要真正是杀鸡啦，嗯，搏击，搏击，杀波鸡。我们知道为什么要告你了，就是因为这个外号太，原来是杀鸡儆猴，杀波鸡，因为你是波鸡的关系。但是这个完全是反效果嘛，因为我说了，他告不成，我看连法院恐怕都懒得受理哦，连告都告不成哦，那所以。这因为黄阳明也并没有指名道姓说谁，也没有说几千万，也没有说要谁要买谁，谁出钱都没有嘛，他就说立法院是有这样的一个传言嘛，所以第一个民进党告不成，第二个要杀鸡儆猴，刚好就相反，第三就让人家觉得说，那你民进党是不是此地无银三百两，做贼心虚，否则你何必在这个不大不小的事情上面要用这么奇怪的态度来表态呢？那如果是像刚刚历史哥讲的，民进党里头，我相信啦，正常的民进党应该会觉得这种事情用这方式来处理是非常愚蠢的嘛。那是谁坚持民进党一定要告黄阳明呢？那就看黄阳明过去这段日子的发言，对对，哪些人非常的不爽，非常的生气，就是像陈昭之一样发泄一下也好。黄阳明又不是我肚子里面的蛔虫，你的评论你怎么能你怎么可以这样讲？这是政论界的陈怡，陈怡，对，所以那这就更好笑了。如果今天民进党中央这种事情的决策，都会像刚刚历史哥所说的，让这一些没水准的侧翼所影响的话。嗯，那就表示你今天民进党已经严重的空洞化、空心化了，你已经无法掌控这个党在什么事情上面采取什么样的一个态度。那这对这个党来讲是重大危机，尤其是赖清德，你并不是像蔡英文一路靠侧翼嘛，一路靠网军嘛，你是标榜你痛恨网军、痛恨侧翼的，结果最后呢，你也不得不服这一款毒药啊，你也是要吸毒吸上瘾啊，这个鸦片你不吸你也没办法，是，这是吸鸦片哎、欸，然后你就戒不掉了，对，然后最后就让鸦片来决定这个党，那你想想看，未来你是在国会的少数。那这个时候你要更灵活的，你的内阁、你的国会要更灵活的做很多的动作跟调整，那很可能就有这一群侧翼，他很简单，他什么事情都拿最激进的立场出来，要求民进党冲，要求民进党采取鹰派的立场，你不这样做的话，我就修理你，那民进党就没有空间做出这种弹性的调整，或者是他就没有空间在国民党这里头在一定的议题上面做一点礼让、或者是协调。那对民进党来讲，其实是一件非常严重在政治操作上面的包袱，因为你让你政治操作的空间严重的缩小了。那这就是我长期在讲的嘛，这就是民进党的民主毒瘤啊！这么多年，从过去的三明治，你想想看，三明治不但主导议题，而且他要捧民进党谁，他就捧民进党谁；他要坑杀民进党的谁，他就坑杀民进党谁。他们也介入了，深深的介入民进党内部的派系。三明治不是只有修理蓝的而已，他们以前也修理过中国情啊。所以他其实是介入民进党的内斗非常深的，你等着看好了。接下来院长、立法院院长是前菜而已啦，立法院院长不是重点，重点当然是行政院院长嘛。等到后面赖清德要阻隔的时候，那你就看到这些侧翼、这些绿媒会多么深的去介入那个
去捧，或者是去斗，去捧他们要支持的人，去斗那些其他被说出来有希望的人。民进党接下来就会开始茶壶里面的风暴，可能砍到刀刀入骨，然后各种丑态必出，就是为了要卡内阁的位置。这就是今天民进党的悲哀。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斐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伽马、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斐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 维生素 C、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